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ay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这个美股复盘，特别是这个特斯拉的专场啊。今天做了两期直播，先是看了这一个 Investors Deck，在这个财报刚出来的时候，这是第一个视频，然后第二个呢是这一个 Earnings Call，我们听马斯克怎么样去解释分析这一份财报。所以这两个直播呢，我都是有做，所以大家可以在我的这一个 live 直播的这个 section 上面，在油管上面去观看啊，这里面有即时的财报刚出来的时候行情在怎么样走啊，还有 earnings call 里面我也是给了这一个旁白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特斯拉盘后的走势。我们可以看到财报刚出来的时候，其实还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其实它的这一个 revenue 还有这个 EPS，也就是 top and bottom line，它的这一个top and bottom line 全部都是双 beat double beats，所以都是一切看起来都是比预期的好。特别是我们一直关注的这个毛利率，毛利率虽然低了点，在这一个18.2，但是比很多的做多特斯拉的这一些分析的预期都是还是看好一点啊，虽然 analyst 分析师摆在18.2、18.8这一种的附近这个区域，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 EPS 是比较大幅度一点的去做了这一个 beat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股价一出来之后呢，也是比较做了一个分化，因为虽然这个 gross profit margin 在18.2还好，但是这个 operating margin 是急剧下降，下滑到了9.6。虽然现金流有1.0 billion，也就是10亿，现金流非常的好，上一个季度只有4.41左右，4.41亿左右，这一个季度呢是比那个数字来说的话是翻倍有多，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人工智能呢，还有战车 Cybertruck 都是要加大这一个特斯拉的预算的话，那肯定是需要这个现金流。它的 Investor Deck 其实也是有说过的，就是能足够去应付自己的每一天的这一个这一个 operations。但是我们看到股价在我们第二个直播的时候，earnings call 的时候，基本上在听这个马斯克去分析财报的时候，Cybertruck 来说，战车的话，你要看到比较 high volume 高频率的这个销量的话，他说是明年，但是今年会有交付，所以来到这里感觉这一个预期可能是慢了一点，然后也没有给进一步具体的别的这个就是推高股市这一方面的事项，就是有提到超级电脑 Dojo 的7月投产，是会帮助人工智能，帮助特斯拉实现这一个 FSD，也就是全自动驾驶。但是显然就是华尔街这里呢，就是继续的，大家可以看到下滑下滑，在这里280、283的这一个区域呢，基本上是失防，一度下影线是直接到了275.79，我们之前在点评期权交易量的时候，270和260是两张期权交易量最大的，因为恰恰两个最大的支撑就出现在这两个点位的附近。第一支撑点位在275附近，因为这个我在直播的时候也跟大家去讨论过的啊，这个就是之前的一个重的这一个压力点啊，我们要去日线级别去找到这一个压力，我们可以看到275左右，所以在那个盘后这一个财报再往下走的时候，我们看到正好是回踩了275，275如果能守住的话，就看280、283能不能重新的再被拿下。如果进一步滑下去的话，就看这一边这个缺口这一边，262左右，262、264这一个重防御区域，而对应的那张 put 就是260，恰恰的哈。整体来说，其实我觉得财报还可以。另外的一个隐藏的一个雷点，因为今天奈飞盘后也是有去做这一个财报的，但是同时也是爆雷了，奈飞跌幅来到8%。这个直播的时候，我们也是一起看到，从这个495的高位直接砸到了430。在这里呢，它是 top line miss revenue 是没有如预期的好，但是 EPS 非常的漂亮。但是我们如果去看那个 user base 低消费的这一个 user 呢，还是比较多。所以这个对利润的前景有一些，是不是有一些担忧？最近我们知道，
奈飞是做了一系列的措施，共享密码啊，还有这一个tier-based ads，对吧？就是不同的这一种做广告的方式，去看能不能促进一下利润，earnings per share EPS 每股收益是确实是好看的，但是在这里呢，前景有一些忧戚，所以我们就有一些这一个忧虑，所以我们就看到股价还是被华尔街去给进一步的打下来，到了这个430，这里幅度是出来的，但是我们看到当时奈飞的你看波动率比特斯拉还要高，预期有更加多的一个波动，所以8%来说的话，有一些看跌期权应该还 OK，但是更加价格是远期一点，out of money 的价外的这一些奈飞的 puts 可能就不是这么的好。说回来，特斯拉这一边，特斯拉基本上就是看下一周加息期了，这两只股票其实都是的啊，因为下一个星期呢，我们就会迎来美联储鲍威尔的这个加息决定了啊，我们可以看到是在7月26号，离今天整整好一个星期，所以来到这里呢，其实市场已经开始有这种避风险的一种心态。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大盘 SPX 标普500指数是跟 VIX 一起在那个下半场部分一起在涨啊，VIX 也是有这种反弹的这个迹象。所以我们看到今天盘后果然对吧？特斯拉和奈飞就双双的开始往下滑。当然，奈飞的幅度是比特斯拉大一点，特斯拉收在280左右盘后。盘后在这一个280左右，然后奈飞呢是跌幅度是超过8%的，看到特斯拉这一会儿在279、280左右附近，跌幅是4.19%，所以明天就看是不是会有人进来抄底，然后把这个特斯拉的盘给捧起来，还是就是觉得财报其实是 double B 双 B，不至于就是这样子被华尔街打压，然后对吧，就是割了一波韭菜，然后就继续的又往上走了。还是要做进一步的这个回调，去往这一个262、264缺口附近的那个方向去走啊，这还是一个悬念。大家也可以在留言区写一下自己的这一个想法。投票区我也进行了，就是下周大家是觉得特斯拉是会继续的回暖呢，还是要进一步的回调？好，来到这里，我们去可以看到。这一个黄金，这个我在直播今天是有讨论过的，因为说到避风险，首选肯定是黄金嘛，所以黄金其实涨的是非常的多啊，我们可以看到黄金从这一个1920左右的这个价位呢，是做了一个强幅度的这个大幅度这个反弹，现在逼近1981，但是在加息会议之前呢，这是一种常见的状况，通常 VIX 恐慌指数和黄金呢是同时会上涨，这也反映出来了，其实美金是比较的脆弱，但是美金其实今天是已经有一些转弯的这个迹象，我们能看到 DXY 总算是要去做我说的那一个支撑的回踩了，我们可以看到之前这里是双底结构，类似于三底啊。但是这一个价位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想上来去看这里是不是压力。如果这个 US Dollar Index DXY 这里恰恰在周三加息会议遇到压力打压下去的话，那股市可能能进一步的往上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当美金这里在暴跌的时候，股市标普500指数是在往上的，因为在那个时候 cash is king，现金为王，就有点行不通了嘛。毕竟美金的价格在跌，所以在那个时候就会看譬如说。买黄金啊，因为避风险，财报季节，或者就是买这个silver 白银，美债这一边有一点点国债利率有一点点就是往上的这一个迹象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体来说的话，其实还是在做这一个下行的啊，还是在下行。当然，这个国债利率越高呢，是给科技股压力的。现在恰恰低的时候呢，给科技股这一边的压力应该是低的。这里更加多的市场的忧虑呢，可能就是下一周的这一个美联储的加息的预期。所以在财报的时候呢，就是看高位是不是要套利。在这里说，大家会说，为什么会套利这一个特斯拉呢？其实如果我们去看一下，比如说特斯拉半年6个月的走势。涨幅度来到118%，显然跌了4.2%的话，跟这个118去比的话，大巫见小巫。
就是看明天是会继续的回暖，还是会进一步的做这一个回调。至于详细的财报的资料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的直播部分，在里面是我把整个这一个 earnings call，还有这个财报的 investor deck，我们都是一起的去探讨看了一遍啊。谢谢大家今天来观看我的这一个直播，聊得非常的开心，可以跟大家一起去看一下这一个特斯拉，还有季度财报的这一个疯狂啊。果然，这个波动就是一开始来的时候是做了一个 IV crush，看跌看多的这个期权都是有种双杀的感觉，但是到了最后呢，这一个幅度还是渐渐的出来，特斯拉这一边是 downside，奈飞那边也是往下再下滑的，就是看明天是不是能起来了。好，来到这里，我们说一下指数的点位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纳斯达克100强的这个 QQQ 指数。我们看到 QQQ 指数接近了这个389的这个压力，还没有到上行趋势呢，也没有完全的破。今天这一个 QQ 奈飞来说的话，奈飞和特斯拉跌下去的话，肯定对 QQQ、FNGU、TQQQ 这一些基金指数啊是有影响的。所以明天我们就是看苹果、微软一些别的股票能不能 hold 住。今天盘中苹果传出可能去做 generative AI 人工智能这一方面的消息，一度呢是拉高的，但是我们发现，对吧？这一个华尔街呢就是喜欢去做这种动作，可以看到这个。盘中突破啊，193到了198，这个是5分钟的线，就可想而知这个拉高的有多厉害。但是你可以看到后面出货也非常的快，因为后面发现只是一个报告 suggest，也就是代表有可能就是往这一方面走，但不是什么官宣。昨天微软是直接官宣的，就是和 Meta 合作人工智能，也是去讨论了自己的订阅服务增加30块，就是可以订阅到这一个人工智能的这一方面的这个服务啊。但是苹果这里纯粹就是一个传闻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很快上去，也就很快下去。标普指数 SPX 尾盘这里冲上去一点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呢还是挺多人在套利的，最后收在4565左右，今天还没有到这一个4600。明天还是那句话，看一下 DXY。黄金啊，这一些的走势，看一下会不会影响这一个 SPX 标普500的指数。然后明天财报来说的话，比较重要的就是TSM 台积电。今天 ASML 做了财报，虽然又是双 beat，EPS 和这一个 revenue 都是 top and bottom beat，但是我们看到 ASML 今天是跌了超过5%的啊，不是这么的理想。这一周来说的话，如果我们继续的去，再进一步的去看那个财报的话，明天这一边 TSM，强森、J&J、ABT、SAP 这一些，都是会有做这个财报的，重新平衡 QQQ 受益的 ISRG，明天也会有财报，这些是市值相对来说是比较大的，还有这个 Blackstone Group，所以到时候我们看一下明天的季度财报季，继续看一下特斯拉能不能反弹，标普能不能冲破今天的这个4580的一个高位。好，今天的复盘就到这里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明天再见。